走好远的路了，然后接着还要继续走，还要补啊，拍一些影片，可能中看一下客单的过程。剩12分钟，来得及弄跑了上山。好，我们现在来到德国的新天鹅堡这里，然后这里有新天鹅堡跟旧天鹅堡。旧天鹅堡是他老爸盖的，黄色那一栋，他儿子盖的是新天鹅堡。那他这个新天鹅堡，他儿子盖到一半的时候，死了，被他叔叔给篡位了。那这个迪士尼动画的那个开头的片头城堡啊，就是借鉴这个新天鹅堡。那我们现在要搭车上去，怎么上去呢？搭马车好了，这个走路会死走路会死你各位看，走路上去还得了？来，大家看一下那个。那一栋就是新天鹅堡，有没有看到？那一栋，他老爸在隔壁挡住了。走吧，往马车那边走。刚刚问了来这边旅游的台湾人，他说一个人4欧，对不对？这个马好像比我们在市区看到的还壮硕一些。Two people, six. 好了。该不是来回的吧？不然他给票干嘛？以前那个十几年前吧，河湾山有下雪的时候，我有去，但这个雪没有这边厚。那时候觉得走的都很煎熬了，更何况是这种。我现在外面-4度，不怕。我看后面的人越来越多，都在走，都在走线啊。好，我们到新天鹅堡了。然后我们刚搭的马车在后面，看一下。看上网有人说什么不要坐马车虐待小动物，我觉得这个就看自己的价值观判断在哪了。毕竟人家也要生活嘛，马也要工作，还有食物吃嘛。你会说计程车司机很辛苦，然后我们不要搭计程车的车吗？那个拉那个人力车的那个人夫，哎，马夫，好像讲好像怪怪的，马夫这词好像不太对。反正你应该也不会这样讲吧？对，就是我觉得你就把那种小动物的情感投放到它上面而已。赚钱嘛，我提供劳力，你给我钱，就这样啊，很正常。我觉得没什么好，什么虐不虐待，又不是说给他超时。今天如果他对他的待遇是好的，那就没话说；如果待遇是不好，你看到他在虐待他、打他、抽他，你这时候说他在虐待小动物就有道理了，对吧？但我现在看起来是没有的。好，我们现在走上去吧。我们的票时间其实已经过了，不知道他能不能让我们进去啊？这个城堡他其实盖了20-30几年了、啊。没有盖完，最后他被他的叔叔，他被他罢免之后死了，就他一直统治巴伐利亚王国。对，以前这边是一个王国，后来德奥战争之后，这边加入到德意志联邦普鲁士那边嘛，成为他的一个下邦国。然后一直到那个好像一战前吧，还是一战后，巴伐利亚的首相就把那个巴伐利亚的国王给罢免，然后成立什么巴伐利亚苏维埃共和国。没多久，苏维埃共和国灭亡嘛，他们加入那个威玛共和国，然后之后就德国统一，并入到德国。其实那个时候，巴伐利亚王国他们是想要学奥地利那样子，虽然都是所谓的日耳曼德意志民主嘛，但我们还是要独立一个国家。但是巴伐利亚这边的子民都觉得认同自己是德国人，所以最后还是加入到德国的一部分，成为德国的一个州、一个省。走好远的路啊，我们接着还要继续走呢。吓死人了！我们走到他的大门了，就在这里。不知道我们票已经迟到1个小时了，可不可以进去啊 ？Too too late. One hour too late. 我们只能在外面拍照，他只让我们进去拍照，然后我们的 QR code 失效，工作人员说。我让你进去，你的 QR code 也不进去。然后呢，我们现在只剩1:55的德语团跟3:50的英文团，然后这个要上网买，现在上网还有票。但是呢，因为我现在卡换了哈，我换这个奥地利那边的卡，刷信用卡的话要收台湾的手机验证码，对吧？但是我另外一只手机放在车上，所以我们现在再下山一次。刚刚回到车上要订票的时候呢，发现今天3点多的票又卖完了，所以等于今天没票了。然后他开放隔天临时购票了，又买了明天下午4:30、早上8点的也有，11点的也有。我不敢再买早上了，因为有人又会起不来啊，起不来又要拖时间啊。我跟你讲，明天下午4:30的票，他如果再迟到，我就真的是无话可说了，我真的无话可说了，你知道吗？这里就是旧那个高地天鹅堡，大家看一下。然后呢，我们刚刚有寄一些物品在上面嘛，有一个置物篮，因为他那个票卖完嘛，但我还是要上山一趟下山一趟，把我的置物篮的东西拿下来。大家有没有看到我手上有一个置物篮的钥匙？
没错，只有我一个人要上山下山去拿哦，因为媳妇她在超市逛，吹暖气逛哦。走吧，我们现在去搭马车吧。好，我们可以看到很多人在排马车，所以呢，我也要去跟着排马车，不知道要等多久，然后上山又要花多久，下山又要等一趟马车，不知道又要多久。走路吗？是不可能走路的。为什么？因为你们有没有试过在雪中走路很滑啊，很容易滑倒啊。好了，要下山了，看一下我拿的东西啊，他的大羽绒衣啊，化妆品啊，还有我的相机啊，接着要走下去啊，走下去再去搭马车。好，现在要下山了，我估计应该要等第二趟到第三趟的马车，真的是很可怜哎。等了半个小时，马车还没来，他们说会不是最后一班啊，如果是的话，我要走下山嘞。你看，啊，你知道那个马刚过来的时候，还溅我一身脸的那个地上的污水。现在是要走还是不走？不知道了，到底要走还不走？走下去要二三十分钟哎。妈的，走路啊，走路下去啊，干，走线啊。你看，我真的是徒步下来的。有没有？我真的是徒步下来，我已经走到出口，还有一小段。我天哪，还要走去停车场。看来我始终无法成为中国人呐、啊，我连这种基础的走线走不了啦。要知道走线要经历过什么热带啊、寒带啊，哎，好像也不会下雪。我这个已经受不了了，脚趾头没有感觉了。天雨路滑，这开车也是非常的困难。新天鹅堡号称是一个梦想啊、梦幻的城堡，就背后充满了血与泪。我突然想到了呢，明天我们不是订到 下午四点半的票，马车最后一班四点多，哎，那也就是说我们下山，我明天还要走一趟呢。大家有发现吗？人群全部都不见了，是不是马车又不来了呢？我们现在要徒步走上去，哎，我觉得不可能在四点半前来得及。如果马车不来的话，真的是天要亡我们，不能来到新天鹅堡里面去参观呢。现在决定我们要走路还是等？但有一个下场是马车不会来，但走路可能时间还来得及。现在分秒必争，我们有十秒来做判断。你觉得要上去还不上去？那要上去。那你要怎么上去？等还是走？马车为什么不会来？我不知道，昨天就是这样啊。你看现在没有人了，那不然你问他们有没有看到马车？你要走吗？还是等？快点，走，很艰难哦，两万八千里长征。阿纪啊，你这样走会来不及哦。我那怎么办？那我们就不，那我们还要走吗？可是也会，你这样的速度真的来不及啊。我快死了，还要不忘。拍一些影片给观众看一下客单的过程，可怜哦，剩十二分钟了，来得及弄跑了上山呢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我昨天看他的票，11月30日是有四点半的、啊。我跟你讲，我恨这个地方。我们很可惜，就是又没有进去。但是我刚刚就是本来想说，哎、欸，那路途上好像有一个工作人员，我以为他是工作人员，我就问他，就他不是，我就问他说，那你有没有进去里面看？然后他说有，然后我就说，那里面很漂亮吗？他说其实还好。所以我刚刚让沿途两个有进去的外国人，因为我没有进去，觉得很可惜，但是他们都说其实里面看起来没有外面那么美。他说外面看起来很美，但是其实进去其实还好。然后其中有一个外国人跟我讲说，里面其实大概只有4到5个房间而已，然后很小，就是稍微晃一下其实就出来了。他说其实别的城堡比这边美的很多。我有问他说有没有推荐哪里，他说他现在没有地图，所以他也没办法跟我确切的说是哪一个。但是他说你去别的城堡有比这边更美的。该不会说旁边那一栋吧？应该不是吧？刚刚问那个是一个男生而已，然后后面是一个家庭，又有一个小女孩，就问那个他爸爸，我就说，哎、欸，你们有进去吗？他说有啊，然后他还叫我说，你问那个问他女儿说，哎、欸，你觉得里面你觉得怎么样，漂亮吗？然后他女儿觉得很漂亮啊，很美啊什么的，但是他先生其实是跟我讲说，里面就是4到5个房间还好，然后还是他老婆也跟我讲说，其实有别的城堡，如果你可以，可以去看，因为比特别漂亮。他说你不用抱太大那个期望，他说其实还好，你没有损失很多，没有关系。他说你可以去其他城堡更美丽。好了，已经下山了，现在要去停车场看一下这个伞。
哇，走吧。哦，有冰跑到我的鞋子里面了，你看。我干，好冰哦。哦，别闹啊！天哪、啊，有食物吃就高兴了。他喝完了，还有个啤酒。不是啊，德国跟奥地利这个酒精是0.5%是可以喝的、啊，是不会酒驾的、啊。但超过0.5%就是酒驾啦、啊。你到底在干嘛啦？你在哪里找到他的？这什么小屁孩玩具？什么东西？邪恶的小马。你的身高适合玩这个吗？你看，飞起来了。你什么鬼？好，我们今天还是不死心，换了一个方式，我们决定去他老爸的旧天鹅堡，这也是这个路西维二世曾经童年住的地方之一哦。这个上山要走11分钟，相对来说会比较轻松，因为它这里山没有很高嘛，就是对比新天鹅堡。门票都买了，而且它的门票比新天鹅堡贵，因为毕竟它是盖好的，说不定里面会比新天鹅堡还漂亮。然后我的那个手套不见了，你看我在这个手已经冻伤了。哇，好，那我们现在走路上去吧，因为这个地方其实它是在半山腰，比新天鹅堡还要矮一点，所以应该很好挑战。不过还是要在纷飞的雪中徒步而行，走吧。哇，那狗都不会冷哎。哇哇，你看那边雪崩是不是？好，今天就要征服你的黄天鹅堡、旧天鹅堡 ，Go！ 我要是那个狗都冻死了，还觉得浪漫吗，冬季恋歌？你还觉得浪漫吗？你昨天不是说很 first love？是蛮浪漫的、啊、是吗？是啊，你刚刚跌倒了还觉得浪漫？是啊，跌倒就跌倒，我站起来就。哎呦，那么励志哦！这个步道感觉比新天鹅堡的步道还要漂亮，好像在峡谷中行走的感觉，有没有？哇、哦，还有一台车被困在这。到了，终于到了，今天不能再迟到了，这再迟到我也是醉了啦，不可能啦，已经在天子脚下了，有没有？好，那个应该就是我们等一下要进去的地方。我们票是4:05的，有没有看到越来越多人在等待？最后一梯次要进去了，有没有看到大家都已经进场了哈？还在里面买纪念品，然后等一下就进不去，又进不去了哈。那我要先进去，我不管，我在那个门口等他。好，终于进来了，我们现在就要进去，待会儿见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好啊，看完你觉得怎么样？我觉得很棒耶，就是很值得来，里面很漂亮，很美丽，然后 很典雅，里面的装潢它的那个装饰风格。那你觉得跟凡尔赛宫？我觉得我喜欢这边，就是它里面太空洞。那你觉得它风格漂亮在哪里？就是它很典雅，很古典啊，一直让我联想到就是睡美人里面的那种风格，很梦幻耶。欸，他刚里面有说一个作曲家做了那个很像婚礼的那首歌，是他做的，我以为那是很早期，结果算晚期的作品。这边的一个作曲家做的，我以为他是什么更早更早，什么12、13世纪，就没有，19世纪做的。好，那我们现在要干嘛？吃饭。拜。走。走。哇，好神哦！感觉要吃不完哦。我以为你跟我一样。就是巧克力，这应该就是巧克力熔岩巧克力，然后加香草冰淇淋。你还吃冰淇淋呢、啊？对啊。其实我本来以为它是什么，我以为是巧克力舒芙蕾。外面在飘雪，又吃冰淇淋，外面很多冰淇淋、欸。我们刚刚喝调酒，不就一堆冰块吗？外面是清冰的。我跟你讲，你去拿那个巧克力酱，然后撒在外面这样舔。那个啊，它没有提拉米斯。第一个不是提拉米斯吗？不是，不是提拉米斯。有的话，我就会点。